欢迎收听《凡人修仙传》第1526回。行列的神色微微一动，身形一个闪动过后，就直接洞穿光幕而过，一下子出现在另一片小型的空间之中了。他一进入的瞬间，四面的尖鸣之声大起啊！十几名在附近巡逻的空余族人立刻惊怒交加的一拥而上。韩立眉梢一挑，心中思量，是不是给这些空余族人一些厉害看看的时候，身后就波动一紧，壮汉一闪也出现在了光幕之内，并慌忙的冲其他人大声的呵斥：哎，干什么干什么，你们退下，这位前辈是本族的贵客，是特意来见咱们族长大人的。什么什么，要见族长大人，这不妥吧？那些卫士一听到壮汉此言，都是一愣，纷纷流露出了迟疑的表情。族长大人有令，恭请贵客到天意厅相见，其他人不得阻拦。就在几乎同一时间，另一方向一团红光是激射而来呀，一个闪动过后，就出现了一名女性空余族身影，她的手中呢还高举着一件令牌状的信物。既然是这族长大人亲自有令，那就另当别论了。那些空余族的卫士还是满脸的惊疑，可却呢纷纷后退了。韩立嘿嘿一笑，这才仔细的扫了此处空间一遍。这里呢并不算多大，顶多也就方圆十几里，并且修建着上百座高矮不一的三角形的建筑。这些建筑的表面明印着一种弯弯曲曲的圆弧状的文字，看起来十分的原始简单，可是仔细的一斟酌之后，却又另有一种异常玄妙的感觉在其中。虽然说不知道这些建筑中住着多少空余族人，但是外面活动的空余族的人数却不过200多人左右，并且大半的都是老幼妇孺之辈，青壮年呐，不过只占了1/10而已。看来就算建筑中还有一些空余族人未出来，整个这群族顶多500-600那就算顶天了，无论如何这也谈不上什么兴旺啊。前辈您请，晚辈这就给大人带路。站在一边的壮汉看到韩立只是自顾自的打量四周的一切，心中已经有些惴惴不安了，他连忙上前一步说道：好吧，你在前面走吧。韩立扫了壮汉一眼，不置可否：前辈请您更好了。壮汉当即一躬身，就腾空而起，朝远处一飞而去。韩立一抬腿，一晃出现在了十几丈之外，不紧不慢地紧跟壮汉遁光之后。可仅仅几个闪动之后呢，两人就在一座看似普通的建筑前落了下来。在此建筑门口处空空如也，并没有什么守卫。前辈啊，族长就在里边了，晚辈呢就不便进去了，那我就在此地恭候了。壮汉在门口处停了脚步，转身恭敬的冲韩立说道。韩立点了一下头，大摇大摆的走了进去。这一过大门，后边呢是一片10来丈大小的厅堂，除了一些简简单单的桌椅之外，并没有任何其他的摆设了。但在大厅尽头处的一把椅子上，正坐着一名头发灰白的老者。只见老者呢，容颜瘦削，下半身竟然不是鱼身，而是和一般人类差不多的形状。神念一扫，差不多才堪堪合体初期左右的修为。韩立的眼力那是没错的呀。你就是空余族的族长吗？韩立看了老者一眼，平静的问了一句。老者一看到韩立进来的时候，就已经从椅子上站了起来，
他的目光仔细地扫过行列之后，脸色微微一变，马上恭敬地说道：哦，晚辈刘硕的确是空余一族之长，前辈是从何处而来？可是大成期高人呐。老者在恭敬当中呢，隐隐约约的还带着一丝异样的激动。哼，你倒是眼力不错呀。我是从外界而来，也的确呢是一名大成修士。行列轻笑了一声，悠然的回答道：哎呀，太好了，太好了，本族终于等到像前辈这样的外界强者。请前辈一定要救救晚辈一族，只要说能让我等脱离修罗柱一族的魔爪，本族愿奉前辈为主，并且子孙后代都世世代代的侍奉您老人家。说着话扑通一声，这老者呢竟当场给韩立大礼参拜，并且悲喜交加的连忙说道：以我为主，倒又莫非是在说玩笑之词啊。贵族今日不过第一次见我，连韩某是何来历、性情如何都不了解呢，却打算认我为主了。你们就不怕我是一个暴虐之人吗？纵然韩立说一向是沉着冷静，闻言之后也是愕然了一下，可马上他就明白几分了。前些天呐，在外面出现的那些修罗柱的探子是前辈出手解决的吧？老者并没有起身，反而抬头问了一句：虽然不是我亲自出手，但是说起来呢其实也差不多的。韩立不置可否地回答道：这么说，前辈对我族现在的处境应该有几分了解了吧？的确知道一些，但是贵族这种事情在百千界面中可实在是太多了，对我等这样的存在来说可并不是什么出手的理由。再说了，韩某看不出收下你们能对我有什么好处，我为什么要冒着得罪同阶存在的危险帮你们做这件事情呢？韩立淡淡一笑地说道：哎呀，前辈既然向那些探子出手，并且亲自大驾光临的到了这里，那肯定是有什么事情本族能效劳一下。只要前辈愿意收下我们空余一族，无论您所提何事，本族一定要让您老人家满意。我们空余一族在空间之力操控之上那也是颇有一些心得的，也许在前辈对付强敌上无法建功，但是管理洞府、开辟小型空间之上，那自问还能为前辈效劳的呀。老者诚恳至极，你说的理由嘛，倒真是不少，也聪明得很。我到你们这里来，的确是有一件事情要办的。这样吧，认主的事情呢，我们一会儿再说，先看看这东西是不是认的呀。韩烈说完之后，手掌一个翻转，手心中顿时浮现出了那一颗淡蓝色的金珠出来。此珠刚一在老者身前现身而出，立刻就发出了嗡嗡的声音，竟和老者马上产生了一种诡异至极的呼应的迹象。啊，这深海珠，果然本族这些圣物竟真的落到了前辈的手中。大出韩立预料的是，老者一看到韩立手中的金珠，没有流露出多少惊异的表情，反而呢是长出了一口气，似乎将心中某种重负一下子彻底放下了。山海珠，你们一族的圣物，此宝在我这里你似乎已经知道了，是不是啊？韩立双目一眯问道：晚辈的确不久前才刚刚知道的。前辈请看。老者说着将一条手臂蓦然一抬，裸露出了手腕处的一个诡异的标记。这标记的模样赫然和韩立手中的金珠一般无二，同时闪动着淡淡的蓝光，似乎正处在激活之中。这个圣痕呢，
是我们空余族历代族长才能拥有的，除了说表明身份之外，最重要的作用就是感应这件族中圣物之用的。以我现在的修为，只要将这枚山海珠处在百里范围之内，我就可以感应其准确的位置所在了。这也是为什么我刚才一见到前辈的面儿，就立刻愿意奉您老人家为主的原因之一。晚辈相信这是上天给本族的一丝预兆，否则的话那圣物怎么会轻易的落在外人之手啊。有些意思啊，一起站起来说话吧。我呢也是无意中得到此物，此物身为你们一族圣物，除了其中蕴含的法则之力之外，应该还有其他重要的用途吧。韩磊终于流露出了一丝感兴趣的神色。哎呀，前辈明鉴，这山海珠呢的确还有一个惊人的用途，就是本身别有洞天，是一件罕见至极的洞天之宝。不过此宝在多年前本族出现衰弱之兆的时候，就被族中大能之士用秘术加以封印了，这对于晚辈来说也不过是一个传闻之物罢了。老者顺从地站起来，身恭敬地说道：洞天之宝，竟是此等空间之宝啊！你知道此宝就封印在那寒潭当中？韩磊闻言一凛，在面上可现出了一丝惊讶之色。晚辈的确知道，但是当初族中先祖之所以如此做，就是怕山海珠流我等后人之手，反噬祸非福啊。毕竟此等重宝没有足够的力量守护的话，那根本就是自招灾祸的事情，故而族中历代先祖都留下过遗信，族中一日没有再次强大起来，这件圣物就一日不可取出的。哎，说起来可惭愧的很呐、啊！到了今日，我们这一族非但说没有再次的兴盛而起，反而几乎到了连血脉都快无法传承下去的地步了。这件圣物对于本族来说，自然也是毫无用处了呀。老者面带一丝无奈，加以解释了一番。现在看来，你们族中先祖倒是做了一件明智的事情啊，否则的话，以这种重宝落在你们手中，恐怕那修罗珠早就抢了过去。不过我亲眼看到修罗珠祖母也从寒潭当中得到了另外一件蕴含空间法则的石头，那个石头又是什么东西呢？韩磊点了点头，想起了什么，他连忙追问了一句：回禀前辈，您说的那应该是我族中另外一件圣物漏灵石。此物除了可以辅助强大存在参悟空间之力，倒是真的没有其他作用的呀。哦，原来如此。韩磊低头看了看手中的金珠，不禁沉吟了起来。前辈，只要您老人家愿意收下晚辈一族，本族愿意贡献精血辅助前辈将山海珠所留的先祖痕迹抹去，让前辈真正的能够炼化为己用。这件圣物因为当初历代被族中大能之士炼化过，外人若是用那普通的祭炼之法，根本就没有办法得到此宝的承认的。而晚辈呢，还懂得一门专门祭炼此宝的法诀，可以让前辈轻易的掌控此宝。当然了，做这一切的前提嘛，前辈必须本身也是大成中的强者才行啊，否则的话很难压下此珠的反噬之力。至于说到修罗珠一族，因为某种特殊的原因，是轻易无法离开此界的，前辈也无需担心得罪他们之事啊。老者见韩立一副犹豫的模样，干脆一咬牙，直接把心里边的打算说了出来。
韩茂的确对这件洞天之宝很是感兴趣，但以收下你们一族为条件的话，这却有些难办了。我进入此界的方法有些特殊，离去的时候很难带着这么多的人一同跨界返回的，我总不能把你们都当做灵宠收入灵兽环当中吧。至于说那些修罗诸族，我还没有放在眼中，就算说他们真的打算找上门来，我也自然会打发掉的。韩烈神色一动，口中却叹了口气说道：啊，原来前辈是为此事发愁啊，那要是这样的话，那就简单的多了。只要您老人家将这件洞天之宝炼化掉，我等所有的人呢就可以躲入其中，随前辈轻易的离开此地啊。老者闻言却大喜过望了起来。哦，这倒是一个可取的法子，不过这枚山海珠里面的洞天能装下你们这么多的族人吗？炼化需要多长的时间？我在此界停留的时间可只有短短的数日了呀。韩烈想了想，觉得有几分可行性。前辈放心，此宝顾名思义，据说甚至可以装下巨山大海，里边的面积之广，即使在各类顶尖的洞天之宝当中，那也是绝对的名列前茅。至于时间，只要晚辈动员全族之力的话，只要两三天的功夫就可以让前辈炼化成功的。犹豫了一下，老者立刻说道：里面空间这么大，这倒真是一个意外之喜了。两三天的话，行啊，我也等得起。好吧，那我们就这么说定了，只要韩茂能炼化这件洞天之宝，在我有生一日就会永远庇护你们空余一族。韩烈细想了一下，觉得没有其他大的问题，终于展颜一笑，点了点头。对于他来说，带这么弱小的一支异族到人族中，的确不是什么为难的事情。多谢前辈大恩，事不宜迟，晚辈马上就去动员族人准备一切，还请前辈稍等一下。老者闻言狂喜之下，再次跪下，深施了一礼。对于这位空余异族的族长来说，虽然并不知道出去后韩烈对待他们一族会怎么样，可是总比族人时刻在修罗柱虐杀下活着好啊。全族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迎来血脉断绝的危险，那自然还是跟着韩立比较好。好吧，你先准备吧，我就在这里再研究此宝一会儿。韩立摆了摆手说道：是，那晚辈先告退了。老者这才起身恭敬的倒退出了大殿。数个时辰过后，在十几座三角形建筑中间的一片空地上，一座荧光闪闪的法阵正在无数空余人忙碌之下徐徐成型。另一边呢，在法阵边缘处的一座新建的高台之上，一名名空余族人排队的走上了高台，用利刃将手腕割破，并挤出了一团团的精血，滴入了一座半人高的青铜巨鼎当中。鼎中啊，血腥之气扑鼻，精血已经占据了其内小半的空间。在鲜红液体的中间处，一颗淡蓝色的晶珠正在上面飘动起伏，并闪动着淡淡的灵光。韩立这个时候却悬浮在巨型的法阵上空中，双臂环抱，目光却不停地打量着下边的一切。这些空余人啊，的确动作非常的快，原本十分复杂的各项准备竟然现在完成了七七八八了。看来炼化这枚山海珠还真的是用不了三天之久啊。在他的心中，自然也对即将拥有的第一件洞天之宝是十分的期待，极想知道这里边空间到底是个何等的模样。灵界血天大陆，某座深陷地下的上古祭坛上，忽然一声轰鸣，一股诡异的波动凭空浮现而出，
将所有的泥土碎石全都硬生生的一挤而开，接着五色光霞一闪，一座五色光刃在空间当中浮现而出，隐约一道通体晶莹的身影闪现而出。终于出来了，灵气好稀薄呀，果然根本没有办法和仙界相比的。这人影四下打量了一眼，就发出了一声叹息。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1527回。